许多人也注意到了，这次中国冬奥队跟以往最大的不同是多了好几张所谓的东方脸孔，但是来自于外国的出生血缘。这些所谓的规划入籍的选手，在这次奥运当中替中国大陆争得了很多国际的关注的注目，当然也包括了金牌。不过这些规划入籍选手的命运，有外国媒体的观察，一句话就可以道破，他们在中国大陆能够受到的欢迎，要视他们的成绩而定。成绩好的，举国为之欢呼，成为国家的新偶像；成绩不行的，就说你来干嘛，要你入籍干嘛，实在是非常的所谓的现实的很。当然，运动场上的现实不能够作为一切胜败光荣的凭借，最主要的选手付出了一切，为他们所有所做的努力，那才是最重要的运动员的精神。我觉得这次运动选手当中，我们看到了很多最后如外界期待，但他们最后没有表现最好的时候，他们所讲的那句话才是最重要的，就是我已尽力了。尽力正是所有运动员在这个所有竞技场上他们最终最终的一种付出跟他们所要的期待，他们已经尽力了。其实世界上和这些事情不都是如此吗？尽力就是运动场上大家所期待的，当他已经尽力，他们值得给予他们无数无数的掌声。连发两届冬奥金牌的日本花式滑冰王子羽生结弦，以雄浑乐音演绎刚柔并济的冰上肢体。僕らしい自分自身を気持ちに乗せてこの曲を選んだと羽生は話します。出战北京冬奥花式滑冰男单长曲项目，羽生就是拿这个旋律自信出征。4回転ループ。但这回他给自己设定的动作目标是外界誉为史诗级、从未在国际大赛出现过的4A 四周半跳。因八日短曲项目失误，出赛长曲时羽生冰上追分势在必行，但王子冰刀却未能磕出童话。一开场就挑战 4A， 但转体不足摔倒后又遇落冰失败，最终短曲加长曲以总分 283.21 分坐收，排名第四，三连霸梦碎。但退场时，羽生仍不忘向众人鞠躬，更以双手触地抚冰，像是感谢这块冰面陪着他走过这场未尽之争。ユーズル自身のこう努力っていうものはね、もう非常に感動を得ますね。今彼は持ってる技術の最高までやりきったんだから、もう悔いはないと思いますよ。作为师祖也是恩师的督竹张一郎，看到羽生尝试做好王者跳跃，有说不出的感动。而日本媒体也在第一时间听到羽生的赛后感想。やれることはやったかなって思います。正直言っちゃうと、努力って報われないなって思いました。どんなにいろんなこと積んできても、どんなに正しいことをやってきても、報われないときは報われないんだなって。听得出惆怅就隐藏在含蓄的个性后头，但一生玄命般要完成四周半跳的心愿，羽生并非徒劳。今放送で入った情報では4回転アクセル公認されました。あ、そうなんですか。いかがですか。世界で初めて。そっか。そっか。为达成自己的目标，羽生能花两个多小时只练这个高难度且带有受伤风险的动作。征服 4A 成了比夺金更重要的梦。他曾说，完美的羽生结弦其中有一部分就是 4A， 即便执念完成但不完美。鲜少人知道，羽生出赛时脚踝就因练习扭伤，右脚几乎没有知觉。決していいものではなかったかもしれないですけど、でもやっぱ羽生のスケートいいなって思っていただけたら嬉しいです。他的自我要求和自律正是运动家最可贵的精神。而当羽生看到另一位久视的体坛前辈松冈修造担任赛后访问者时，自责的情绪也带着泪水涌现。申し訳ね。いやいや。羽生さん、僕は。泣きそう。ありがとうって言いたいんですよ。お礼したい。だって誰も取らしたものないものに。何があっても取らし続けましたよ。ちょっと待って。ダメだ。テレビの前で泣くの嫌なんだけどな。
体育人的惺惺相惜令人动容，三度出赛冬奥的羽生堪称本届夺金大热门，更被誉为是日本送给世界最好的礼物。他早在19岁2014年的索契冬奥就以亚洲第一人之姿拿下花式滑冰男子个人金牌，时至今日他的谦虚和坚持都要求自己每一次赢都要完美得分，职业之路看来顺遂，但他走的路却不如冰面平滑。親とかお姉ちゃんがそのポリタンク持ってここでずっと並んでみんなうわーって並ぶんですよ。原来出生日本仙台的羽生结弦夺下首面冬奥金牌前才经历311东日本大地震，回到当时的避难所，这个仙台的孩子更期许自己成为故乡希望的种子，他感谢日本给他的养分。すごい本物。更希望他的成就甚至金牌都能多少振奋故乡灾后的士气。虽在北京冬奥惜败，但各界对他的推崇已胜过奖牌带给他的意义。冰上名将虽败犹荣，而后起之秀在出赛的压力和舆论圈的注视下也有重重的关卡要走。She sure is, Amara. All of this centers around this 19-year-old falling hard, crashing into the wall in her opening combination. Then later in the program, Zhu Yi missed another jump. Zhu finished with the lowest score of the event. 在团体赛中表现不如预期，险些让中国错失晋级资格的就是今年19岁的女子花式滑冰选手朱毅。2018年，他弃美国籍改披中国战袍时，同年就拿下美国花式滑冰锦标赛的新秀冠军，成为中国滑冰的新希望。但这几摔后，中国转播员随即称他缺乏大赛经验，中国的网络霸凌也毫不留情的骂。看到朱毅自责哭泣的样子，还痛斥他丢脸丢到家，压力大就不要滑。官媒甚至罕见出面调停，把朱毅摔了的贴文清个精光，要维持中国尊重体育胜败的形象。I skate for China and like become another big name for China。他绝对想不到自己的名字会以现在这个方式流传在中国人的话题间。She was very close to become the Team USA. The moment that where she will go, you know, the question, what China can offer, what US can offer, you know. So I think it was an easy decision. 其实朱毅的父母都是从中国赴美求学后拿到绿卡在美定居，在哈佛大学人工智慧领域有卓越成就的爸爸回到北京大学任教，朱毅更被事后诸葛说中文都说不好的他一定是靠爸爸才能入选国家队。那你知道你这个中文名字的意义是什么？朱毅什么意思？就是变化 change， 说他希望能够做出一些改变。他的名字带着文化和期待，但在中国民众谩骂前都忽略了他从7岁就开始训练的艰辛，更别说操控冰刀的双腿伤痕累累。It was like a silly end of the day jump. She stepped on her foot and stopped, went through all the tank and get all the way in between the two bones.And my friends and family kept telling me that I would get through it. 选手的难关又何尝不像这块冰面？得先站稳，试着跳跃，再优雅微笑。若没有经历他们的苦，就别轻易批评。因为这场全球最顶尖的冰雪竞技，比的是东道主的文化，也是每个参与者不以成败论英雄的运动精神。